大家好，我是小谢，今天给大家学了一款这个博士的大厦一代耳机。它这个耳机的问题是降噪异响，这个耳机的粉丝是右边出了问题。由于这个粉丝，我们收到耳机以后发现这个东西耳机太油了，我估计可能是使用久了以后，因为那个油性的东西皮子上油进去了以后，导致这个降噪。所以说出问题，它这个降噪实际也是一层碳膜来感应环境的变化。看这个就是一个降噪麦，实际就是一个麦克风，小麦克风。我们是从这个厂家处理的耳机上面拆了一个麦克风来换它的这个麦克风。这个拆钥匙，看这是它的前嘴，拆这个前嘴。这个耳机是比较不好拆的，这个喇叭容易拆坏，所以说容易形成喇叭坏，修理起来也比较麻烦，风险也比较高一点。所以说大家是后期如果什么保养呢，建议大家经常性把防尘网清理一下。看这个就是防尘网，这个就是防尘网，这个就是防尘网，这个洞洞，这个粉丝这里本身一个网子它已经是油掉了，所以说大家经常性把防尘网清一下，或者是用湿布。不错，是干布擦一下啊，干布擦一下。还有一个放在通风的地方。这个耳机的四周是很多小洞洞的，这种洞洞它就是一个降噪的作用，降噪孔或者是通话孔的，所以说大家要使用时要小心一点啊。谢谢，求大家点赞关注一下，谢谢。